今日5时，英国突发恐怖袭击，爆炸造成多人死伤，而潜伏的炸弹引爆人却神秘消失。不久前赶到现场的拆弹人员探测后发现，竟是一枚遥控炸弹，还是复杂的双重控制装有2部手机，一部只是启动，另一部才真正引爆。他让搭档去汇报情况，通知反恐队查找拿着2部手机的嫌疑人。他负责安装高压水枪破坏引爆装置，可手机却突然响起来炸弹被启动。这边狙击手终于找到炸弹控制人，并成功将其击毙。搭档回来报告说危险解除，让他安心拆弹。可刚出门却掏出了电话，突然炸弹上的引爆手机响起，他慌忙冲出屋子，身后立刻发生剧烈爆炸，瞬间烟尘漫天，而搭档却趁机逃走。事后调查发现，引爆炸弹的手机信号的确是在附近发出的。很快，同事就在前搭档的笔记中查到了另一个标记地点，竟然是大选结果公布会场。他们赶到现场后，排查到一辆来源不明的车子，立刻阻止了拖车人员移动汽车。他查看时发现，汽车底下的天然气管道口都被打开。知道对手是非常专业的前搭档，他们不敢贸然打开后备箱检查，只能在车上打孔，利用微型摄像头查看。果然发现了水银倾斜引爆装置，而且里面是颗大范围杀伤力的弹丸炸弹。他分析，车子一旦被拖上斜坡，倾斜开关就会引爆炸弹，爆炸冲击会让高速弹丸冲进天然气管道，但天然气爆炸还需要大量氧气，断定前搭档必定还有其他计划配合。这时部下突然传来报告，不久前有人给这里所有的住户更换过天然气表。他急忙进入大楼检查燃气表，果然在燃气表后面也发现了倾斜引爆开关，并且在管道上装了微型定时炸弹，5分钟后将会释放所有天然气。他通知同事尽快拆除所有燃气表，搭档则利用拆弹机器人成功引爆后备箱中的炸弹，危机终于解除。然而在分析前搭档的下一步行动时，他却突然收到他发来的一组神秘数字，同事通过信号锁定了他的位置，居然是一处军事设施。他们赶到后发现，这里竟是地图上都不存在的地方。他们要进入搜查，却被卫兵拦下，说这里是高度机密的国防基地，任何人都禁止入内。总督告诉负责安全的少校，嫌疑人是炸弹袭击的幕后操控者，而且具有军事背景。少校表示这里是存放高级军用炸药的设施，还是拒绝他们入内搜查，只允许在基地周边进行搜寻。可他判断前搭档来到存放炸药的地方，必定有危险的目的。